六，搞了半天，他网恋对象居然真的是男的，我要被笑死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嗯，这是什么瓜？我今天一定要吃到。不是吧，好歹从小一起长大，一个联系方式居然都没有，真是一点机会都没给呀。照片让我想想，的确发过，应该是和闺蜜合拍的那张。不是，那我照片，你在急什么？单走一个六，傻逼，给我整不会了。他难不成喜欢我闺蜜？实在不行，我给牵红绳吧。不过说起这个狗血经历，我那个闺蜜也有个类似的。总不能这么巧和她青梅是同一个人吧？哈哈哈哈，反正我不信。大概可能。还真是我那冤种闺蜜。仅她可见。来吧，让我看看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。到永远多渴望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把快乐涂满了颜色，放进你的歌。呜，把幸福装满一卡车，到永远多渴望。暗示到这个份上了，再不表白就过分了。把快乐涂满了颜色，放进你。写一百首歌，每天画着 Game Boy 对你，比我任何一人都有爱的多。你就像这个世界上还存在另外一个我，如果说没有你，我估计还得解决小丑。在高楼和大厦的过程间独自漂流，除了不放你走，对你没任何要求，在一切能想到的地点和你不断交流。不错，又做了一件好事，应该是来谢谢我的。